鸟台油管配站就用西部时间 www.spoonroad。北京时间4月21日，太阳官方公布了布克的核磁检查结果，结果显示布克右腿筋轻微拉伤。官方表示目前暂无复出时间表，而 ESPN 名记沃纳罗斯基报道称布克可能要缺席在新奥尔良进行的 G3 和 G4 两场比赛。目前太阳和鹈鹕战成1-1平。布克在 G2 的上半场表现出色，轰下31分和7个三分球，但他在第三节还剩4分45秒时，布克在回防海耶斯的一次扣篮时拉伤了腿筋。他立刻请求暂停，然后返回更衣室检查，随后虽然回到替补席但不再出战。很快太阳官方宣布布克腿筋受伤，不会在这场比赛里继续上场。鹈鹕125-114击败太阳，拿走了 G2 的胜利。医学专家 Evan Jeffries 曾公布腿筋伤势的恢复时间表，如果只是腿筋紧张那就是每日观察，如果是一级拉伤预计要缺席7-10天，如果是二级拉伤预计要缺席几周。现在来看布克的情况有可能是一级，名记沃纳罗斯基透露他可能缺席 G3 和 G4 两场比赛，也符合这样的判断。 Evan 在布克伤情公布后还补充表示，布克需要时间来恢复，我们在上赛季的季后赛看到过哈登也出现类似的情况，腿筋也是布克的老问题了。在过去的两个赛季中，